今天第一次刷到是吗？七月，欢迎欢迎欢迎！很多朋友们今天都是第一次来，欢迎大家。就是啥呢？主播顾着唱歌，没能及时答复与大家。就咱这播间没有别的啊、哦，就主打一个没门票，就一直去唱歌。完事嗯，主打一个听不懂。来吧，下一首歌。 心不思索，只是碰巧想你沉默一整天，只是偶尔幻想你在我身边，在我的对面。你温柔的眼，还是说着道歉。只是经常夜里会无辜失眠，好像只能对身边的人抱歉。我。